父亲为什么打自己？少年为什么吐玻璃？背靠黄河，如何与网魔作战？80副拐杖能否支撑起生命的信念？是谁把天才变成了魔兽？是谁把迷途的羔羊带回温暖的家？7集电视系列片《战网魔》第一线栏目正在播出。你不上班，他们也杀你，所以说我就开始上班了。你如果睡觉，他就是跟你小孩抽香烟，里面有大麻。拿起菜刀把这个小指给砍掉了。这款游戏是美国生产的《魔兽世界》，2003年进入中国市场，在网络世界广为流传，也深得游戏玩家的追捧。在临沂网界中心住院的盟友中，绝大多数都玩过这款游戏。为了深入了解它的内容，杨永信让盟友在心理课堂上演示了部分内容。家长们只知道孩子上网，但不知道玩的是什么东西，多数都是第一次看到这款游戏的具体内容。是一种恐怖，然后是一种刺激，画面是五颜六色，到处都是血光飞溅，我就感觉这个游戏确实让你恐怖。这个音乐就好像我进了那个魔鬼迷宫一样，让我感觉特别的难受。我到这儿的时候，心里就一直在感叹，我吃了点那个心脏病的药。我就是一个感觉心惊肉跳，在这个魔兽世界的影响下，我的儿子从一个很天真、很可爱的孩子，变成了一个魔兽。他在家里蓬头垢面，全身散发着臭气，不洗澡不洗头。在这个魔兽世界里，他非常兴奋，通宵上网，把我们这个家变成了一个魔兽世界。杨永信经过观察和研究发现，长期沉迷魔兽世界会改变人的性格，甚至会让一个正常的人失去人性，表现出兽性。有些盟友不同意杨永信的观点，张正做过的一件事，却让他的妈妈认为他完全失去了人性。我上船的时候，一脚踩上了船，当时我就掉到河里去了。当时是冬天，黑的，穿着运动服，毛衣短裤，全身湿透了。他就自己滑过去退了那个钱之后，拿着5块钱，不但没过来领我在这里坐着还跟他领我了，他又跑到我的网吧去了。它像不像游戏当中你看的这个魔兽？是像啊，像不像？像。这时候你看你的孩子是不是已经从天才变成了什么？变成了一个魔鬼吧。魔兽世界把正常的孩子变成魔鬼，杨永信的工作是把这些魔鬼再变成人。通过这样一种形式来真正达到一个游戏揭秘的效果，把游戏当中的一些真正的一些对人的身心带来严重危害的一些环节给它披露出来，让孩子能够做到自我的防范和远离。魔兽世界自从登陆中国以来，出现过多种版本，游戏光盘一直畅销不衰，在网络上更是吸引了无数玩家的眼球。这款游戏在美国也很盛行，但成瘾的人并不多。有专家研究发现，东亚地区尤其是中国的青少年对它尤为痴迷，很容易上瘾。这款游戏可以说是世界上最好的游戏，在这里面你可以得到你想要的任何的一切，而且在这个世界中没有秩序，没有规则，只有无尽的杀戮，把人类内心中最阴暗的那一点不剩的全都表露了出来。我听了这个音乐以后，感觉很舒服，全身好像就是真的一样进入那个虚拟的世界里，在里面任凭杀呀打杀，想怎么骂就怎么骂，也可以去偷东西，也可以去抢钱。一进那个虚拟世界，就是一进那魔兽世界，一响那个音乐，然后
后就光想游戏里的事情，不想现实上的事情，就感觉非常舒服。现在之后我是根本不会杀他们，但是到后来发现他们不杀你不杀他，他们也杀你的，所以说我就开始杀他们了。连续上网，昼夜不分，现实世界和虚拟世界也混淆了，把网络中的杀人行为带到现实中来，网络引发的杀人事件时有发生。在我们那边有过这么一起就是命案，就是因为游戏里的一些就是口角，然后引发了就是从这一个网吧到另外一个网吧，一个17岁的男孩吧，拿了一把砍刀，将在另外一个网吧上网和他对骂的这么一个人的头给砍了，进去之后直接一刀，只剩下一层皮儿耷拉的了。长时间陷于魔兽世界中，耳濡目染，会养成一些怪癖。我就特别喜欢那个死人，就是亡灵，还有刚才那个牛头，还有兽人，还有巨魔这些角色，就感觉就整个审美观还有世界观人就价值观完全发生改变了，认为那样是非常漂亮、非常酷的，而且那种声音是非常好听的。上完公交，然后躺在沙发上睡着了，到后来被网管叫醒了，网管告诉我在那个沙发上那个哈哈大笑了有接近10分钟，我就感觉我当时可能就是做梦做到这边里边那个魔兽世界里的主团在杀人嘛。腾越正念大2，他反映大学生中沉迷网络游戏的现象非常严重，凭他们的学识和毅力，无法抗拒网络的诱惑。有什么毕业？快手。我现在读大2，是本科毕业。我本科毕业。今年读大3。今年读大3。今年读大2。大3毕业。现在工作中。本科毕业。本科毕业。现在读大1。现在读大1。现在读大3，本科毕业，读大2，大3，本科毕业。技术的发展让现在的大学生已经离不开网络，可是真正把网络用在学业上的有多少呢？我们班有30多人，几乎没有不上网的，在男生当中应该是很普遍，就是因为上网而逃课。就是电脑的网络的用途95%以上作为消遣娱乐，5%以上才用于本专业的学习和查资料。那时候走到了网吧旁边的时候，就非常想进去玩了，想玩上1-2个小时再走，反正时间很多很充裕，所以我就进去了。但是进去就不知道玩了多少天，直到把所有的生活费都花完了以后才出来。他来自山东农村，父母靠种大棚菜供他念完大学。大学期间，他长期沉迷网络，患上网瘾。毕业后，父母原指望他找一份稳定的工作，帮助家庭。可是他只上了几天班，就走进了网吧。他本人也非常痛恨网瘾，多次想戒掉，都没有成功。一天，他从网吧中回家，对自己下了狠心。回家以后也是不敢进家门了，在门口徘徊了老长时间，到最后还是